桃布丁起泡胶，又是新品，这个是液体胶质的，打开之后颜值特别高，很有少女心的感觉，戳起来有种厚实的果冻硅胶感，手感很奇特的那种，戳感超好，我能就这样戳一个下午。它这一盒是大概300毫升左右，有点像水蜜桃的气味，打开之后就有一种一见钟情的感觉啊。然后戳一戳又会发现，哇塞，一见钟情果然很值得，它还很奇特，不仅有外在美，还有内在美，也是可以起泡的，起完泡之后更松软，然后就可以拉布啊，这样子一见钟情的感觉。好了，拜拜。